在长沙最后一个晚上了，我们可以一起夜游长沙。我是长沙本地人。你梦想罢了，我要是长沙的，你何是不敢长沙发了？这是我在长沙的最后一杯奶茶。这应该也是我们最后一次见面。这是我最后一场脱口秀。也是我最后一次做粉。我觉得我们应该好好珍惜这个晚上。你不是想说我吧？我不是这个意思，你误会。再也碰不到像你这么好的人了。第一次在这么高的地方，看这个城市，真好看。老板，老板，你要我干了？过来的。你又要我干了？听着恼火不了？给我都说乐了。我要待在长沙，那是我的城市。何西西，你可不可以留下来？